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嘎。这次我要来跟大家分享的这个美食呢是生煎包，就是路边摊贩呢常会看到在卖的生煎包。那这个生煎包的做法呢很类似这个肉包哦，但是有一些不同的就是它的外皮呢会多一些油，还有就是它在烹饪的方式哦，做出来的风味呢它会有比较多的那种由油锅去煎出来那种香气。那相对来说肉包呢只闻外观味道呢是比较没有那么明显哦。但是生煎包的做法就很香哈，尤其是热热的吃的时候特别好吃。那我们现在就马上来看如何从无到有做出一颗美味好吃的生煎包。我们制作内馅需要的材料有猪肉300克、高丽菜1/6颗、葱2根、香油少许、胡椒少许。还有一些糖、一些盐巴、太白粉30克、煎鱼粉适量。用以上这些材料就可以做出它的内馅咯。我们先来处理猪肉，我们把猪肉切成小块，方便我们处理。那这里呢，我们不需要太多的油脂，所以很厚的油脂我们可以把它切除。高丽菜的部分，我们把它切成碎片，那不要太碎哦。葱把它切成葱花，那葱花不要太小，这样吃起来才会有葱花的口感。我们首先把姜放进去，用这个机器把姜打碎之后呢，再放入猪肉块。我们先用强的把猪肉打碎。好咯，那接下来就可以放入我们的调味料的部分，加入砂糖，还有盐巴、煎鱼粉、胡椒、太白粉30克，还有香油。那放入机器中，我们继续用强的再打。那非常快的就可以打好了，不需要打太久哦。好了，那我们猪肉内馅呢就大致完成了。接着我们把猪肉内馅呢先盛装出来，盛装在一个铁碗中，再加入葱花，再放入高丽菜。那这边呢，我们就用手呢把它抓拌均匀，让肉跟高丽菜和葱可以均匀的混合。好了，差不多完成了。那再来呢，我们准备一个神秘的配料，就是这个冬粉。那这个冬粉呢，一定要记得先泡过水，把冬粉呢剪成碎条状加进去。那这个部分呢，可以让吃起来的口感比较丰富，比较多的层次。那因为我也很喜欢吃冬粉，所以我就给它加进去咯。制作外皮需要的原料有中筋面粉150克、砂糖15克、沙拉油10克、水75克，
和酵母3克。我们首先把中筋面粉过筛到工作台上，中间画一个圈圈，加入水、酵母粉，加入砂糖，加入沙拉油。那我们在这里慢慢的画圈圈，让这个材料间彼此慢慢的融合。接着呢，就可以慢慢的把它揉捏成团。那这里呢，我们需要揉出它的筋性出来，所以要稍微施点力，利用虎口的力量，用力的往下揉捏。那很快的，我们的面团就可以完成了。完成后的面团呢是不会粘手的，就是表面光滑的状态。好了，那我们面团就完成了。把面团放到铁锅中，让它去发酵。上层可以用盘子覆盖或用保鲜膜。那因为我要拍它膨胀的样子，所以我用透明的保鲜膜。随着时间呢，它就慢慢长大咯。那等它呢大约变成3倍大的时候，再把它拿出来。好，放到工作台上，我们把它搓成长条形，方便我们等一下来分割这些面团。那么要准备个秤子，每一个面团呢，我们都给它称大约25克左右。好了，面团称好之后呢，我们就来把它擀成圆形。使用擀面棍擀成尽量呢中间厚、外面薄的圆形。那不能太小，所以你要擀大一点，皮也可以薄一点。好，大约是这个大小哦。那放入我们的内馅之后呢，就可以开始来包了。那包的方法跟这个包肉包是一样的。你可以参考资讯卡，里面有关于肉包的制作教学，里面有更多详细的包法流程。那包好之后呢，我们就在上面把它抓紧，好，那这样就形成一个漂亮的一个生煎包的形状了。那这生煎包呢是比肉包小蛮多的，方便我们食用。再来，我们要准备面糊水。我们准备100cc 的水，再加入1大匙的低筋面粉，来制作面糊水。将它们混合均匀，一些小颗粒要把它搅散掉。那我们就可以开始准备来煎咯。用一个平底锅倒入少许的油，把我们的生煎包排进去。那这锅子的温度呢，不用太高。我们把生煎包都排好之后呢，用中小火慢慢煎就可以了。那在煎的时候呢，要随时注意观察它底部的状态。当底部颜色呢呈现金黄色的时候，就煎得差不多了。那这时候呢还没有熟，那我们要加入这个面糊水。接着我们就是要借助蒸汽的温度来把这个生煎包煮熟。盖上锅盖之后，慢慢等它去蒸熟，然后水分收干。好，水分收干了之后呢，你打开就会发现，好，它的底部这些面糊水就会形成脆脆的面皮。那底部这个颜色就是我们要的状态咯。好，把它们都盛装出来，那我们的生煎包就差不多完成咯。刚煎好的生煎包非常的香，我忍不住先偷咬了好几口呢。口感真的很好哦，很香，很好吃。
好啦，我们的生煎包完成了，很香哦。这个生煎包的做法呢，一点都不难吧？只要你能够掌握住外皮的做法和烹饪的方式，你可以自己自由的去变化你要的内馅口味哦。例如，你也可以做海鲜口味的，或者是牛肉口味的，都很不错哦。那谢谢大家今天的收看喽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好鱼，好鱼。